蜜蜂。哇，这个啊！我咧现场直播，互你看你安尼。进落来，上叫这是平湖啦，我讲。对啊。对啊，即摆咧用无人空拍机，即摆有啥物好？足济呢。无啦，云表演的啦。OK， 几若百只呢？伊用咧做一个造型。有吧？放跑艺人会啊，已经在放跑，还要侧面啊，放脚，他那个比较侧面，放低那个高，放高，这是侧面啊。它那个已经变形了。还有。你去学个吞火锅，有火锅店吗？要那个烟火，烟火有。到了2层，前面那个闪光灯。灯塔的灯。没有，现在没有。有变。现在没有。要变。好在哪？这个我也看不太懂。哦，对了，乌龟啦。对啊。它那个要侧面看。对。要从侧面看才。对。那边还有一台，那一台，啊，就在拍那个。那还是要回去请假。对啊。需要录一下效果。对，一定是请假。这个好妙。这个是妙。你到几点秒？大秒才这一点。那个应该也要加上空拍机。那个空拍机可能会转来。看那没声音了。还有变化。那个球。是哪一个球？哇！就这样。真的假的？真的。要变形。所以你看，它可以一次控这么多。我们看的那个电影有没有用自杀式？来了。哦，一个弓箭。没呀。
要下降。对啦，他要跟你说拜拜了。要没半个爆，薄快点吃。现在的。